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咳嗽是一种十分常见的疾病症状，尤其是孩子，因为对外界的抵抗力差，所以非常容易出现咳嗽。患上了咳嗽，大家不要担心，这种疾病还是比较好治愈的。在生活中也有很多能够治疗咳嗽的偏方，那么治咳嗽偏方都有哪些呢？下面我们就来了解吧。苹果富含维生素，可以保护呼吸道上皮，提高免疫球蛋白的功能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滋阴润肺，去除肺燥肺热，使人呼吸畅通舒适。苹果中含有大量的钾元素，它可以与人体内的钠元素结合，并代谢出体外，而钠元素含量过高会引起血压升高，所以吃苹果可以起到很好的降压功效。苹果中的营养元素多，还含有原花青素，这种元素有利于我们预防结肠癌，因此适量食用苹果能够更好的防癌。苹果中还含有丰富的果胶，这些果胶能够有效地阻止人体吸收胆固醇，并且将多余的胆固醇转化成胆酸并排出体外，能够有效地降低体内胆固醇的含量。苹果中富含维生素 C， 可以抑制皮肤黑色素的形成。常吃苹果可以消除皮肤的色斑，增加血红素，延缓皮肤的衰老。苹果营养丰富，含有多种人体所需的营养物质，而且它的热量很低，不会增长脂肪。苹果中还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能够起到很好的饱腹感，所以十分适合在减肥的时候吃。梨味美汁多，甜中带酸，而且营养丰富，含有多种维生素、纤维素等，既能生吃，也可以煮水或煲汤后食用。梨具有清热镇静、化痰止咳、润肠通便的功效。清热镇静，梨性凉并能清热镇静，常食能使血压恢复正常，改善头晕目眩等症状。梨子能促进食欲，帮助消化，并有利尿通便和解热作用，可用于高热时补充水分和营养。化痰止咳，梨味甘微酸，性凉，入肺、胃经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所以吃梨缓解对肺结核、气管炎、咽喉病、哮喘病和上呼吸道感染所出现的咽干、声音嘶哑、痰稠等症状皆有很好的效果，清心除烦。梨属于寒性水果，味甘中稍带酸味，能够清内热，消除上火，具有清心除烦的作用。吃梨可以改善内热所致的烦渴、咳喘、痰黄等症，润肠通便。梨含有较多膳食纤维，可刺激肠管，能促进排泄，以缓解便秘，故吃梨可帮助改善便秘，还能促进人体内有毒物质的排出。姜指的是多年生草本植物姜的新鲜根茎，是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的食材、调味品。中医认为姜味辛性温，入肺、脾、胃经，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温中散寒。姜性温，适量食用生姜可驱除体内的寒气，起到温中散寒的作用。风寒感冒、畏寒怕冷时，可适当吃姜调理身体，活血散瘀。姜可加速血液循环，起到活血散瘀的作用。因血液流通不畅，导致手脚冰凉、痛经或出现跌打损伤时，适量饮用红糖姜水，可活血散瘀，改善症状，祛风除湿。生姜性温，食用后可舒筋活络，祛风除湿，对风湿性关节炎引起的筋骨疼痛有一定缓解作用。健脾益胃，姜入脾、胃经，属于芳香性健胃药。当出现消化不良、腹痛、呕吐等症状时，可适量吃姜健脾益胃，开胃消食。寒性体质，畏寒怕冷，食欲不振，
风寒感冒及风湿性疾病者，生姜与韭菜同食，容易发酸，影响口感；生姜与芹菜同食，会出现咸苦味，影响口感；生姜与酒同食，会因摄取辛辣温热食物过多，导致上火，引起便秘；生姜与兔肉同食，因为两者性味相反，会导致腹泻。冰糖是砂糖的结晶载制品，由于其结晶如冰状得名。冰糖的成分是含结晶水的葡萄糖，与白糖在体内分解的成分一样，所以冰糖可以代替白糖，可做药用，也可做糖果食用。具有润肺、保护呼吸道、化痰止咳、解毒等功效。润肺，冰糖入脾、肺二经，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可以配伍不同中药治疗肺燥咳嗽、痰中带血等症状。保护呼吸道，冰糖富含维生素 A， 保护呼吸道上皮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可以滋阴润肺，驱除肺燥肺热，使人呼吸畅通舒适。化痰止咳，冰糖适宜多痰、痰粘稠、咳嗽等症状，对咽喉部有良好的湿润和物理治疗作用，有利于局部炎症治愈，并能解除局部痒感，从而阻断咳嗽反射。能稀释呼吸道炎症和分泌物的粘稠度，使之易咳出，有利于止咳和祛痰、解毒。冰糖可以清理身体内长期淤积的毒素，增进身体健康，消除体内的有害物质，驱之降压。冰糖可以使毛细管扩张，血液粘度降低，虽然不能够完全控制血压，但能够辅助治疗高血压，使高血压更加容易控制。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中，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向您用发财小手帮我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我们就可以喝了，加入了冰糖，甜甜的，辣辣的，很好喝。如果你经常咳嗽、嗓子痛、痰多，老是好不利索，那么这个苹果梨汤药经常喝一喝，喝2天你会发现嗓子舒服，也不咳嗽，也没有痰了。作用是效果特别的好，比吃药更为管用的。好了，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天再见。